警方在前年破获的这宗毒品案，涉及101公斤，市值达到1亿的毒品，内有67公斤可卡因，数量是5年来最大宗的可卡因贩毒案。当时拉了两个男人，亦即是本案的被告。据悉，其中一个被告是黑帮成员，案件涉及黑帮前坐管上海仔郭永雄的贩毒集团。法官星期四判刑嗰阵话，根据判刑指引，贩运超过15公斤或者以上的可卡因，量刑起点是监禁30年。单就本案涉及的67公斤可卡因，法官采纳34年监禁作为量刑起点，并认为两个人只是担当运送毒品的小角色。黄一展的代表律师求情嗰阵话，佢任职运输工，另外帮人走水货去到内地，月入合共大约2万至3万。今次为了赚取10000元快钱而帮人运毒，法官认为佢除了认罪之外，并冇任何减刑因素，三项罪名一共判监22年8个月。吕永业的代表律师就话，佢虽然有案底，但系同毒品无关。另外，佢有一个8岁的女，担心唔能够睇到个女成长。不过法官话，佢身为成年人，应该喺参与案件前知道后果，最终唔给予任何减刑，判监34年。另外，横跨粤港澳的雷霆18扫毒除黑行动将会陆续有嚟。有分析相信，中央政法高层早前南下高调督导打黑，有震慑粤港澳黑帮犯罪集团的作用，并为粤港澳大湾区洗太平地。东网记者岑子浩报道。